水满起来就会比较好玩吧。有珍珠抓了去放，抓去哪里放？到处在看，抓去放，所以大家就会有机会。我今天用的是虾型的，这种贝壳利虾，有爪子的，贝壳利做很多虾型的，那个虾型的都蛮好用的。哎呦，一下去就咬，冲过来咬，没咬住啊，没咬住，我们再来。溜的不够边，来咬一次，咬只小鹿，小鹿飞奔而过来，哎呦，这会咬哦，很好啊，在这旁边一点，因为刚刚咬的那只比较大。咬一次不咬，那边冲出来咬没咬住，我们就换一个地方，要同一个地方一直丢，怕，哎呦，又有一只，我这撸的太小哦，冲过来咬，冲过来咬了，冲的，看着它冲过来咬，在莲花里面冲出来，啊，哇，这里的撸很瘦很瘦，没得吃，而且这只是变形撸，为什么会变形？撸这样，变形撸。变形的，什么尾巴已经变形了？怎么会这样？你有把你移到别的地方吗？好吧，既然你变形，就在这边生存吧。回去。哎，大哥有整理哦。啊，有整理哦。可是还是有人走进去那里面去。这边应该要有鱼啊。没有，所以就差点放到那里。没有鱼。没有，没有，外面一点点，会丢的是外面一点点，这样我提得起来的范围。重哦，提得起来的范围，哦，这个不错，这种放是不会死的，要不要放？好吧，一去放，哎，这个不错，一去放吧。这么大只的，可是这边都没得吃啊，很瘦啊，一去放吧，放去有得吃的地方。来吧，抓到这一池来放吧。来吧，到这一池来。哪里有路可以下？这里有路可以下。
好吧，到这里，哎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我这一直以后应该就会有炉了，那钓竿也不会发霉了，有晒到太阳了。那大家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分享、点个赞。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